您好，这里是张林视野。波兰宣布免费提供所有米格29战机，军援乌克兰。这种战机呢，对于乌克兰说呢，可能是最实用的。为什么呢？因为西方的这个 F-16 战斗机啊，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英国的战斗机啊等等，那个呢是需要很长时间的学习，可能需要几个月的学习才能够熟练的使用，而且呢，再给乌克兰配备机械师、配备零件等等呢，太麻烦了。所以说呢，乌克兰真正最需要的就是乌克兰飞行员所熟悉的这个米格战斗机。这款米格战斗机呢，其实以前呢很多都是乌克兰生产的，所以呢他们有维修师、有工程师、有足够数量的这个驾驶员，所以说呢，现在呢，美国呢正在动员欧洲各国呢，特别是东欧国家，把他们装备的保存的这个米格或这个战斗机呢提供给这个乌克兰。波兰呢本来呢反对这样做，但是现在呢答应了，不仅提供，而且免费提供。为什么呢？因为美国呢想要补上相同数量的 F-16 战机，而且呢价格非常优惠，让波兰人觉得一点都没吃亏。所以说呢，这个表面上是在波兰支持乌克兰的空军，实际上是美国在支持。但不管怎么样，只要有这种支持，乌克兰呢就能够建立它的空军，而且呢乌克兰现在已经拥有这个防空优势，也就是说它的毒刺导弹能够有效的防御俄军飞机对乌克兰的目标呢进行空袭。所以呢，从长远来看呢，这个俄罗斯的这个空中这个力量呢将会慢慢的会处于弱势。另外一个消息呢，就是让我很感动，那就是麦当劳呢宣布呢在俄罗斯的所有850家餐厅呢停业。麦当劳呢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他们将继续支付这些餐厅62000名员工的工资，就是停业了、抗议了，仍然支付员工工资。麦当劳总裁兼首席执行官克里斯·肯普金斯基说，我们的价值观意味着我们不能忽视乌克兰正在发生的不必要的人类苦难。所以这个消息呢让我吃了一惊，因为众所周知呢，这个麦当劳是全球最廉价快餐的这个连锁店，也是最大的连锁店，它的利润极为微薄。我经常吃麦当劳，1块钱一份的那种汉堡，还有1块钱一份的可乐，还有1块钱一份的咖啡。而且麦当劳呢还提供免费的 WiFi， 这个东西有时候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前年呢，我开车呢穿越美国的时候，在西弗吉尼亚迷路，因为那时候呢我的手机使用的是纽约的一个小的一个网络服务商的，结果呢它没有信号了，就是说呢我找不到路了，最后呢我转来转去，欣喜地发现了有麦当劳的标记，我赶紧冲进去，然后呢重新下载了新的这个软件，苹果地图还有谷歌地图，这样呢就足够使我能够走达到目的地，因为如果你要是不下载的话，那真的非常麻烦。麦当劳的这个道德意识和担当精神呢是中国商人永远无法理解的。你想一想，你怎么能想象一个中国公司能这么干，拱手就把生意呢让给竞争对手，而且继续给员工发工资，这是任何一个中国公司呢是别讲他不会这样做了，甚至在他们的脑海里都是无法想象的。所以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呢，麦当劳呢体现了美国精神，体现了美国企业家的精神。应该说呢，西方文明正是建立在这种精神基础上的。另外呢还有消息呢说，这个肯德基呢也同时停止了所有这个门餐厅的这个营业。另外还有 YouTube 也停止了在俄国的运行。所以说呢，美国的企业都是有良心的。相对而言，像中国的企业、俄罗斯的企业都是没有良心的。另外呢还有一个消息呢，就是说呢，这个俄罗斯人民听说了这个麦当劳啊即将关闭，感到非常痛惜。他们现在正在排长队要吃最后一餐。
想当年呢，这个麦当劳进入俄罗斯的时候很不容易。我看过那个进军麦当劳的那个经理，他是一个犹太人，曾经担任过加拿大的这个分部的总经理。他进驻麦当劳的时候，那个第一营业的第一天，他当时非常害怕，因为呢，俄罗斯的这个媒体呢，就是新那个塔斯社呢，公开宣称说，任何人去吃麦当劳的一份这个就是午餐或者晚餐，就相当于替这个美帝国主义提供一份涉及你祖国俄罗斯祖国的子弹。结果呢，俄罗斯人一听说有子弹，能够自己能够提供一颗子弹来射击他们的祖国，哎，都兴奋的要死，都纷纷去。但是呢，麦当劳的人呢和还有很多人呢，难以置信。比如说那个，我看了那本书里面就叙述了，这个俄罗斯的这个开这个店的那个犹太经理，他说呢，第二天早晨呢，他按照美国的这个惯例，率领员工们做好了所有的准备工作，5:30之前呢，就做好了，然后就准备开业。但是呢，他看到门口没有一个人，店里也没有一个人，他当时非常惊讶。他想，这下毁了，这下完了，可能是俄罗斯人一听说，我们是给美国筹集子弹的，就不来了。结果呢，他就推门走出去，他在门口呢看到了两位俄罗斯的警官，他就问他们，哎，为什么我们这儿没有客人？你们是客人吗？欢迎你们进去吃东西。那两个警官说，对不起，我们是来维持秩序的。如果你送给我们一个汉堡，我们将很乐意，很高兴。但是呢，我们不能进你家店。然后呢，这位经理一看啊，这两个人还态度挺好，就问他为什么没人到我们这来买东西吃呢？那两个警官苦笑了一下，说怎么会没人呢？我们头天晚上就已经被布置在这里了，我们已经有数千名俄罗斯警察都被部署在你这个门口旁边的街道上，都布满了我们的警察，几千名警察。当时这个麦当劳的这个门店经理听了吓了一跳，说为什么要布置这几千名警察呀？他说对方这个要到你们这麦当劳要来尝尝你们麦当劳的人呢，叫他多达至少有30,000人。后来也有人媒体呢估计是50,000人。结果这个经理呢走到那个广场上，走远一走了一条街，果然看到黑压压的人群。所以说呢，这个俄罗斯人呢对麦当劳呢是充满了感情的。麦当劳的这个餐点也许数量不多，但是这对于这个苦难的俄罗斯人来说都是美味，都是快乐的回忆。不过呢，从明天开始呢，他们就吃不上麦当劳了，所以这是一件很遗憾的事情。另外呢，还有呢，向大家报告一下，今天呢，纽约许多有良心的华人呢在联合国广场举行了一场这个活动，那就是纪念这个38铁链节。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呢称中国的38妇女节呢是38铁链节。为什么呢？因为呢徐州的铁链女的这个事件呢到现在还没有被这个受到就是说呢正确的这个对待，铁链女下落不明，甚至呢有消息说呢她已经被这个徐州当局给谋杀了，因为呢她掌握的证据太多了。而且呢这个铁链女呢是应该这样说，是中国社会丑恶的象征。你想想，一个12、13岁的女孩子把人家这个拐卖到徐州，然后呢20多年来先是送给他们当地的徐州市委书记常先，就是县处，然后呢在其他的官员也都分别去品尝，然后呢再由其他的共产党干部轮流去监屋，最后呢交给一个父子三人，董其明和他的父亲还有他的哥俩，爷三个共同这个长期的殴打折磨凌辱轮奸强奸，就这么20多年。而且呢这个都不奇怪，奇怪的是这一切都是公开进行的，也就是说呢任何他那个村庄的人都知道这一些，他们那个不管是董集村还是欢口镇，还是这个分县，还是徐州，还是江苏省，实际上所有中国年纪大一点的人都知道这些事情。但是所有人或者说99.999%的人，中国人都认为这个是
正常现象，因为这是中国的传统。就是说呢，徐州呢被称为帝王之乡，那里的人一直都是这样狡诈、这样凶恶的对待妇女的。所以今天呢，我去参加这个活动呢，我还即席发表了一场演讲，因为这个活动呢是由中国妇权，还有呢磐石教会，等等，还有中国民主党共同举办的，这是举行这样的活动呢，应该是有意义的。但是呢，我很难过的看到今天参加者呢，大概不到40个人。海外的中国人呢，的确呢是对这个中国人的苦难呢是视而不见。大部分人只想着在美国捞好处，然后呢又想着将来再回到中国捞好处。反正总而言之，都是两头吃，都是呢以自己的利益为中心。所以这也是中国社会不能进步的根本原因。也就是说，这个民族呢，就是说勇敢的、有良知的人太少了。就像我上次在网络上写过的一句话呀，我说中国只有一个坦克人在89年、89、60的时候，只有一个人迎向坦克，但是在乌克兰这样的坦克人呢，有几十万、几百万。这就是中国跟西方世界的根本差距。